那接下来呢，我们最后一位是来自彰化基督教医院，他是的这个邱乃英医师，他目前是彰基的这个精神医学部的主任，另外也是鹿港医院的这边的这个副院长，他同时也是台湾国家戒烟专线的服务中心主任。邱主任今天的主题呢是台湾戒烟专线服务在青少年戒烟咨询成效经验分享。大家好，各位先生、女士，真的很荣幸有机会来跟大家会面。我从刚刚的演讲当中呢学到了很多，像是苏珊娜、杰塔娜还有王医师。I've learned a lot, and I'm 我学到很多，很抱歉，我要戴口罩哦，因为在我们房间里面的还有其他的同仁在。here and 那我们有些同仁呢，在这个线，我自己。己呢，在这个专线的服务时间有限呢，但是很高兴有机会跟大家分享，台湾戒烟专线服务在青少年戒烟咨询成效的经验分享。Four parts。对啊，我的报告分为四部分，首先是台湾的烟害防治，还有台湾的这个戒烟专线服务中心。台湾去年关于青少年戒烟的研究，首先先给大家看，台湾在18岁以上的这个吸烟率我们台湾总共的人口是2300万人，你可以看到呢，从1990年开始，平均吸烟率在这个族群呢是32.5%，男性、女性的分布哦，但是在1997年的时候，我们有这个烟害防治法通过了，所以有很大的协助。然后呢，THWS，也就是烟品健康福利捐呢，开始征收之后，然后从2002年开始呢是。5元台币也就是美金0.16，然后呢也正在持续增加，在2006年呢增加到10元，然后2009年呢增加到台币20元，2014年我们也增加了税捐呢增加到更多。就2017年增加到美金0.62，也就是20元的台币。你可以看到了，大幅的降低了在这个族群的吸烟人口。2020年的平均呢是13.1%，男性呢，23%，然后女性2.9%，所以从二零二嗯。到2020年为止呢，08到20年呢，吸烟率降低了40%。如果我们看这张投影片在台湾不同的年龄群里面，你可以看到，Highest smoking rate。那吸烟率最高的呢是25岁到39岁的。那从04年到2020年呢？那有40到64岁，有16%的这个吸烟率。Smokers。至于年轻的吸烟者的现况又如何呢？从这一张我们可以看见，从2004年到19年，High school。国中的这个学生在台湾。国中生大约是12岁到14岁，Highest is in the 2010。而这个从2010年的时候呢，这个平均大概是11%，而在2019年下降到3%。
男性的 4.4%， 那男孩 4.4% 是女孩 1.5%。所以我们可以看见呢，在2019年的时候，总共有19000名的这一族群的年轻人是吸烟者。如果我们来进一步看数据，2018到19年间，也看到一些微幅的上升，所以这是我们需要特别注意的。接下来我们来看高中学生，他们的年龄呢是15到17岁，从数据里面看到，可以看到05到19年，也看到呢最高是在2011年，然后是高峰，平均呢15%。Divided into the 2008. 我们可以把它分成呢2018跟19年，然后男女性的有不同方向的这个走势。这个高中生在男性方面呢，从11.3%呢提高到12.7%，而在这一年间呢，女性的这个女孩的吸烟率微幅下降。那这边呢，我要讲就要讲到台湾的烟害防治的工作。我们有烟害防治法是在1997年通过。In the Asia country， 就我所知呢，这是在亚洲第一套这样子的法律。立法院通过了烟害防治法来限制。吸烟者呢，透过一般的方式取得这些有会上瘾的物质，来降低对民众的这个烟害。而也有这个戒烟门诊呢，提供一些医师的诊断，还有口服药来戒烟。另外呢，还有其他的药物治疗来协助戒烟，就像是尼古丁替代的治疗 PUO， 那还有一些这个抑制剂以及 Huartin 这样子的药物来协助戒烟。此外，在2003年的时候，国建署委托张老师基金会来建立亚洲第一条戒烟专线，来帮助吸烟者来远离吸烟危害。这个就是台湾吸烟台湾戒烟专线的服务中心。而去年2021年呢，彰化基督教医院受委托来执行2021至22年戒烟专线服务计划，这个是在国建署的指导下执行。彰基医院运用多年的戒烟推广的经验，以及门诊的这个戒烟治疗，在多年来呢获得了国际还有国内的一些奖项，并且取得国际的这个烟害防治的这个金牌奖哦，这也获得了这个无烟医院的这个证书。那接下来我会说明台湾的这个戒烟专线服务中心，这个资金呢是来自政府。是来自烟品健康福利捐烟圈的收入。那而且它是一项免费的服务。而我们电话的专线是0800-636-363，是很容易记得的。然后我刚刚也讲到了，我们是在去年4月开始执行。然后从去年的5月1号开始，从周一到周三，一周六，早上9点到晚上9点。Station Service Network， 而我们的戒烟热线的这个服务呢，我们有不同的连接点，
那我们希望能够宣导这些戒烟，而且还有健康的环境来提供这个戒烟热线的服务的合作机构呢，我们希望能够连接到不同的人，那也就是跟这些就是有抽烟的青少年也相关的，例如是这个卫生局啊，还有一些诊所或者是学校等等。另外我们也提供了一些辅导的这个谘商的服务。那这里部分呢，就是对于各种各样的人，例如是一般的这个吸烟者，还有透过电子邮件呢，还有对于年轻人，还有对于一些心智有障碍的人呢，这个部分都是在我们研究的范围里面。我们研究方面还有很多这些心智障碍的人呢，他们的抽烟的比率还非常非常的高，特别是还有说所谓的药物的滥用者啊等等，这个也是我们的重点之一。那同时我们还有就是对于华裔的妇女，还有对于新住民，我们在台湾有许多新住民是来自亚洲的其他的国家，同时呢我们还有透过这些非抽烟者呢，在他们对于这个在手还有就是他们的原住民的里面哈，那这里面我们还有很多的一些辅导和谘商的服务。那我们的热线呢，提供一个全方面的服务啊。那这个是就是全心全意的这个服务啊。你要评估这些跟我们戒烟热线的联系的人，希望能够来，就是让他们来用一个不同的方式来协助他们。那希望能够来，就是有一个像行为上还有医学上面的一些协助，另外还有提供他们一些戒烟的一些方法，还有一些备用啊，例如就是说，如果是在尼古丁戒断之后的会有一些什么样的症状啊，如何来避免在有戒烟之后又重复这个抽烟，回到抽烟等等啊。那还有我们透过电话的谘商来帮助这些抽烟者，来确保他们可以持续的来维持着戒烟的这个状况。同时我们还有用一些各种各样的一个联系方法，那这个是来加强这个我们的联络，例如像 LINE 这个 LINE 或者是 YouTube 啊，还有就是 IG 等等的社区媒体。那我们还有不同的管道，接下来我们来谈谈我们目前在去年所进行的一项研究，有关青少年在台湾戒烟的一些研究。那目前我先要跟大家谈一谈，我们从去年这个到年初到这个应该是说2021年5月到2021年12月这个部分，我们在一直到2021年，那这个部分可以看到他我们接受的这个来电呢，大概是16019，那这个部分呢，但是可以看到我们的个案的管理总共有6085位这个抽烟者。那另外呢，他的6个月的戒烟比例呢，可以高达34.3%，同时他的满意度呢，甚至高达90.3%。因此，我们有一些这个收集的资料以后，我们分析以后，总共有发现有312位青少年的这个抽烟者呢，这个是打电话给我们的戒烟热线中心。那这方面的资讯呢？那这个是从去年的5月到11月可以看到呢，这个是大概是每个月平均有25个案例，大概有28.5%，就是89位的年轻人呢，他们会有就是接受到谘商的一个证书，而且这些平均来说就是每个月有14个人来接受戒烟的一个认证哈。这个是其实是在对全就是接受完整的一个辅导服务的里面比例呢是4倍，那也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在他就是有31个人呢，他们的这个每个月接受的辅导是大概有甚至接受1到3次以上。那我们的这个谘商对于青少年谘商的架构是在这个是如此。那这个部分呢，一开始呢是大概就是来谘商他们如何取得戒烟的证书，然后呢告诉他们说为什么要抽烟，为什么要戒烟呢，然后我们做了一些
即是叫有关于尼古丁这个依赖性的一些症状的教导。那然后呢，我们也设定一些目标，来看看这未来一周来减少抽烟的数量。然后第二次我们在咨商的时候，就是来看看他们的减少抽烟的一些程度，然后来进行做一个每月降低抽吸烟数量的一个目标。那还有就是来协助他们来度过这些在戒烟的这之后的一些应付等等啊。还有就是抽烟对身体的一些影响等等，同时呢，我们就是来，就是至少就是说有三次的一个辅导的问句，那我们就记录在这中间，看看他们的记录是在每个月减少抽烟数量的时候，他们对身体和心理上面的一些改变。那同时也是写出对于烟害的一个影响等等啊。第三次的辅导的时候，我们就是会重新的来介绍他们有关于电子烟的一些危害以及其他的香烟对身体的一些伤害，同时我们会诱导他们来讨论一下这个戒烟的一些好处啊，例如说我们的心理生理的状况，还有他们社交的人际关系等等。最后一次呢，我们就讨论就是如何协助他们就是来维持戒烟的状况，特别是着重于避免就是再度的吸烟的一个引诱等等哈。然后从五月一号到这个十二月的三十一号，也就是去年里面呢，我们这个是总共有312位的青少年，平均的年龄是大概是几乎是大约是16岁，大部分的人都是男生，那有83.7%是男性。那其中有16.3%是女生，也就是高中的女同学。那大概就是基本上90%都是在学的学生，也就是说有一些是中辍生，不在学校念书，也许他们已经开始就业了，或者是他们就辍学了，反正就不在学的这个青少年。然后我们结果发现呢，这个里我们的抽烟者的背景有31%呢，是他们的抽烟的时间是超过就大概是2年到3年，而26%的这个吸烟者呢，他们的抽烟的是不到一年。那另外有将近70%的这些抽烟者呢，他们是每天都抽烟。那有几乎38.8%的人呢，他们就是每一天抽烟的数量不到10支10根香烟。然后32%的人呢，他们就是使用这个电子烟。那40%的人呢，目前在抽电子烟。那有46%的人呢，他们就是有他们周边亲朋好友就是会是抽烟。然后有28%的人呢，他们有这个在尼古丁戒断的症候期。那71%的人呢，他们就是对于这个也就是对于香烟的这个依赖性的比较低。60%的人他们愿意在未来一个月之内戒烟，那几乎70%那这个是他们就真正的在过去一年里面呢，是至少这个戒烟戒了24小时以上。那我们分析这些数据以后呢，我们发现有关于成功以及不成功的戒烟的这些特性。那这些都是青少年的抽烟者，我们就是在去年调查结果他们成功跟不成功的戒烟因素。这里大家可以从这个表格看到他们性别、他们的抽烟的频率，还有整体的这个这是每一天抽烟的量等等来做分析。然后同时根据他们的这个家人，好，就是有关于影响他们戒烟的，那这个部分呢，这评比呢，你可以看到作为一个大概是有24%呢，就是在去年就是成功了。那这个部分显示说这个是真正的是很重要的，但是有些人呢，就是有一些不是很差距不是很大，比如教育程度啊，或者是他们在家庭里面有没有其他的成员是抽烟的，还有抽烟的时间的长短呢、啊、烟食。
还有就是这些数据呢好像都没有明显的差距。那这个所以他们居住的区域呢，你可以看到大部分的人呢都住在台湾的北部。好的，我们总共有312个案例，然后登录在我们的记录里面。这个是有26%的人呢，是也就是81个人个案他成功的戒烟了，有70%的人他就是并没有戒烟。那这个大部分呢，就是他们每个月都还有抽烟。那只有4个人呢，他们就是抽烟的量还是维持不变。那还有就是他们的结果，就是对于戒烟的结果，就是他们影响到他们的性别，他们居住区域，还有他们抽烟的频率，他们每天抽烟的量，还有他们的家人是不是有要求他们戒烟等等呢？还有对于他们对于戒烟的一些症候群啊的整体啊，还有这 FTND 的评量比，以及他们是不是有尝试在过去一年里至少戒烟24小时过啊。那这些因素呢都是会影响到他们的一个戒烟的成功或者失败的因素。这个表格就是有关于它是这个逻辑这个回归分析的一个模式来分析，来可以看到这个是单一变数及多变数的一个逻辑回归分析的模式，来看看来预估戒烟的成功率，就是青少年戒烟成功率。这里大家可以看到他们的社会背景啊，例如性别啊，还有就是他们每天的抽烟的量等一等，还有频率等等。那这个图表呢给大家看一下，就是也是所有的这个参与这个24小时的一个在去年有24小时的戒烟，在这个是比率是 3.41 的成功率。那但是呢这是根据他们就是如果说他们有家人有要求他们的话，比例会更好的。但整体的每天抽烟的量呢，这个是大概是 0.2。 那有关于他们在戒烟的时候身体的一个症状呢是 0.34， 那性别呢就是可以看到 0.3 左右的这个评比哈。那因此我们发现呢，就是在我们的结论是如此，如果我们这些就是成功的这个戒烟的比率呢，那这个如果成功比率呢，就是跟他们看他们就是他们的持续抽烟的长久，如果他们这是每个月抽烟的量越高的话，还有就是他们家人是不是有要求他们戒烟的这个压力啊，或者是就是甚至于会造成一个家庭的纠纷会吵架。还有就是对于他们在戒烟的时候有没有什么一些身体的一些症状呢？还有就是在这个他们的这个比分数来看是这个高低来讲，那这些呢都是有些人就是在过去一年来有没有戒烟，有没有超过24小时呢？这个也是很重要的一个在成功的一个影响的概率。那这个也是同样的一个数据呢，这个也是在我们的预估的一个成功的模式哈，看看戒烟的成功特别是在我们预估的一个表格。那这里呢你可以看到我们最后成功的戒功比率的一个曲线图。好的，这就是我们在预估模式的一个准确度。那这个其实我们的研究的成果，我们也发现呢大概是 35% 的人有正面的一个影响，那这个成功率呢是达到66%左右。那有86%呢是有负面的一个预估，有它的专一性呢是可以达到71%。这个模式的预估的准确率呢因此可以达到70%。那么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做呢？来帮助这些青少年的吸收者。大家要知道台湾的这个戒烟的热线是已经有执行 1.5 年了，那有很多很多的这个经验和是我们学习的，而且我们要进一步的研究和改善。
特别是对于青少年的这个抽烟者，我们知道这个知识的交流还有政策的一些建立，是这提升我们社会大众对于抽烟对身体的危害的影响。那特别是还包含了电子烟的一个危害等等，我们要设计我们的一些辅导的一个专案，特别是对于青少年，也许目前这个是还不够，那强度还不够，因此我们希望能够来应用不同的一个年轻抽烟者的这个辅导。那我们还要进加强更强密集的一个辅导，那帮学校、帮教育单位、帮医院还有帮社区来建立一些辅导。那这个都是我们这些社工单位一起来努力的。我们希望各做进行更多的研究，来看看青少年抽烟者以及他们戒烟的一些情况的调查研究。好，最后呢，我要做一个结论。那我的结论是，青少年的吸烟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而我们的戒烟热线是其中一个解决方案。这个部分呢，有很好的证据，拒绝证据可以帮助青少年来戒烟。而青少年呢，因为他们缺乏了意愿，来缺乏戒烟的意愿，因此我们如何来引导他们来接受这些有戒烟的这个决心，以及接受戒烟的辅导的服务，也是我们目前面对最大的一个挑战。同时我们积极的来透过我们的溃烂戒烟热线的一个主动的积极的联系，这个部分呢是可以，目前好像是越来越少了。这些如果我们需要，就是透过转介的人呢，也同时也要思考一下如何来改善我们的戒烟热线的服务。谢谢大家的聆听。谢谢。谢谢邱医师。谢谢所有讲者的报告。Susan， 是否能请您继续Dr. Oliver 本来的报告呢？ 是的，没问题。Continue to, you will continue his PowerPoints, right? 好，就由您来继续报告他的投影片好吗？好。Oliver Big 在瑞士还有德国是非常知名的一位尼古丁上瘾还有青少年上瘾的专家。他著作等身，写了很多关于上瘾的书。那他没办法来，但是呢我很遗憾的，我代表他跟他跟大家致歉，但是也希望能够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他的这个投影片。他先说呢，就是第一次吸第一根烟呢，通常是12岁16岁左右。在这一段青少年时期哦，他们是一个很不稳定的青春期哦，因为他们开始在这个青春期要从具体转到抽象，开始做一些假设性思考、自我省思、自我意识。然后呢，我们如果去想想呢，我们身边的青少年。甚至呢，回想我们自己青少年的时候，就有这样的情况哦。那男性呢，这个青少年呢，他们会有一些冒险行为，追求感官刺激，追求新颖，测试界限，建立新连结。他们是行动派，会挑战极限，忽略情绪。这些呢，都是青少年呢很明显的一些情况，特别是男性。至于女性呢，女性青少年的，她是比较身体开始在发展呢，需要去接受自己的身体，寻找自己的性定位，同侪关系，要脱离对父母的情感依赖，职业生涯的准备，成家的准备，要负起社会责任的能力，还有要建构稳定的价值观。而尼古丁有助于放松还有调节的，这个是男女性之间这个青少年的一些差异。
而我们的大脑呢，在这一段期间正在发展，从二十年，就是二十年的这个大脑发展呢，很关键。那所以呢，青少年他们从12岁到16岁这个吸烟最多的这个期间呢，我们的大脑呢正在进行很关键的发展，所以很重要的是，他越年轻开始吸烟的话，那就越容易把这个尼古丁上瘾呢烙印在他年轻的大脑里面，因为大脑呢在冲动控制啦，还有这个长期规划、情绪自我管控、风险评量方面呢，这时候都在进行这个发展。你可以看到呢，这个立方体的是一个成瘾的立方体模型。它是一些心理医师一些这个精神医师呢去看这个问题是在哪，出现在这个立方体的哪一面，哪一面是叙述问题所在，然后谁能够运作在哪一个面向，就是看这个成瘾的模型。那这边来看一下遗传以及环境相互作用的模型。大家都知道的这个模型里面，牵涉到遗传，还有这个生理，还有环境，那两者呢都会影响哦。例如说，这个生理呢，包括了对压力的敏感度啦、认知功能啊，还有这个寻求刺激对于尼古丁的敏感度。而在环境方面呢，家庭的环境如何呢？是否有冲突啦，或者这个社会的接受度如何？另外呢，还有同侪群体之间，如果你的同侪都在抽烟的话，那这个青少年呢，往往就会希望跟别人一样，希望能够融入他身边的同侪族群。而这个发展模型第二号呢，就是你可以看到这边，你可以看到家庭啊，一家。一个家族跟另外一个家族，那一个家里面呢，孩子们呢都这个幸福美满，而另外一个家呢，可能比较弱势，这个技能比较低下啦，或者是有一些情绪管控上的问题哦。那也许没有那么多这个冲突解决的资源，那你可以看到呢，像这样子的弱势家庭呢，他会这个吸烟的几率就会比较高。那这边你可以看到一个情境哦，这个脆弱性的情境。那就我们这些青少年呢，他们所处在的情境或者环境如何呢？你看这些有一些风险因子，也有一些保护因子哦。那这些风险因子就是我刚刚讲到了发展时的这个阶段呢，还有社会的要求，生活的生命当中发生的一些事件，那这些就会产生一些问题。那我们的这个青少年可能会受到影响，而环境不断在改变哦。那像在家里哦，这个是一个卡通，就是在家里的父母说哦，你应该说什么呢？就是他就是说 please 就要说拜托，我可以吸大麻吗？拜托。那所以呢，这个就是家里的沟通方式哦，还有家长呢是否认为这是一个问题，那还有的这个家里的如果有这样子的这个教养呢，教养可能会影响哦。那再来呢，就是教养的这个方式呢开始不断在改变哦。那这边呢是家里的这个结构呢，是否有提供足够的支持呢？像中间呢，在上方呢就是混乱啊，然后有
脱离啦、啊、分离、连结等等，然后有弹性的、有架构的、严格的。所以呢，一个家庭它可能在这个矩阵里面有不同的位，在不同的位置，然后形成不同的这个情绪的风险。如果你有一个比较混乱的这个家庭，然后年轻人可能就比较容易成为吸烟者。那这个大家知道啊，尼古丁它有很多的效应啊，对于情绪。那我们有多巴胺、肾上腺素、乙酰胆碱加压素、血清素等等，还有贝塔内啡肽啊，他们会有不同的影响。那对情绪，一个人的情绪啦，还有他的这个饥饿感啊、食欲啊等等，都会有影响。所以当年轻人接触尼古丁的时候，就会感觉说，哦，我吸了尼古丁了，我就觉得比较好，那就会开始上瘾。那这边你看到的就是烟碱型乙酰胆碱受体会影响到我们的大脑。那这个是一些医学的博士啦，还有医护人员，可能有听到的，就是呢，这个大脑里面会接受一些资讯，然后这个尼古丁呢，它就会给予大脑一些讯号，然后造成成瘾。而当人家要你戒烟的时候呢，那你就会开始有一些尼古丁的这个向上调控的效应哦。那这个你有在吸烟的时候有尼古丁向上调控的效应，那如果停止吸烟呢，那你就大脑就会希望的期待这个有尼古丁因为这个受体的作用。那因此我们讲到尼古丁上瘾呢，它会对大脑有效应，然后也会影响了行为。所以呢，我们必须要处理关于尼古丁在这个年龄层里面的这个上瘾问题。那大家知道呢，这个身体开始渴望尼古丁啦，有一些挫折感、易怒、不安、焦虑等等的情绪，那可能会容易食欲提高啦，如果没有这尼古丁会增重啊等等。那这个是在过去12个月是否有以下这个三个以上的标准呢？例如说很想要这个吸烟，使用尼古丁啊等等啊，减少这个控制能力。所以的这个是 Dr. Oliver 去看，从年轻人呢，他们开始会怎么样开始上瘾。那所以呢，如果你越年轻开始呢，他就越容易符合这种尼古丁上瘾的问题哦。在最后呢，我想做一下总结。Point of view。特别从这个是早期的介入呢，其实是确实可以延后或者是能更好的预防青少年的抽烟的几率。那这个部分呢，也就是有很好的一个指标，而且智慧手机还有或者是一般的手机，也是一个独立的一个方式，能够来辅助或者是配合其他的方法呢，来做一个有意义的来跟青少年沟通，来戒烟或者是预防他们防止他们抽烟。因此呢，这个就是给我一个很好的一个研究呢，能够更好的澄清这些戒烟热线或戒烟服务的这些绩效。那我建议呢，就是有更好的一个研究，特别是说有一个他的一个有生活品质的一个评估。那这个部分还有就是我们的这个网络上面有发表这个部分的，在吸烟的预防以及尼古丁戒断的一些发表的报告，也是从这个 Oliver 和我的所共同发表的一个报告。那这部分大家如果有任何的问题的话，随时可以跟我们联络，那我们都是很乐意来回应大家，我也代表 Oliver 来谢谢大家。也许呢，我们也可以在
这个新冠疫情过后呢，我们希望能够可以面对面的来见到大家，我们希望在下一次会议大家可以面对面的一起来讨论。再一次的感谢大家的聆听，非常感谢大家能够让我们有这个很好的机会来参加这么重要的一个戒烟的一个会议。好的，谢谢，非常谢谢苏森。那么因此接下来我们的每一位讲员都已经都完成他们的报告了，因此我们就开放时间来回答大家的问题。因此如果现在大家有任何的问题的话，请可以在我们的一个留言框里面来提出你的问题，同时也可以提一下你是想要问请问哪一位讲员，这样我们就可以请教这个相关的讲员。如果大家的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要请教，好，也许我可以请教一下我香港的王医师。好的，请发问。你的报告呢，还有在70年的一个戒烟非常有具体的成效，大部分呢其实都是透过个别的一个辅导，那你怎么样来看这个所谓团体的諮商呢？特别是对于青少年的戒烟里团体諮商的效果如何？好的，谢谢你，谢谢你问这个很好的问题。其实我们也就两个都有用，我们有用团体的諮商，也有个别的一对一的諮商都有。那我们一开始呢是希望能够来尝试一个所谓的团体的諮商，那使用的就是在香港呢，我想这个部分就用花色，我不知道在台湾是用什么，好像是比台湾比较用 LINE 用比较多。我们建立一个花色部的社群的组屋群，然后呢来做一个彼此之间他们是一个自己的一个协助。那从去年开始呢，我们这个初步的一个结果呢是还可以，但是不是很具体，因为我们的广告效应不是那么高。但是重点是说，我们需要有一个这个社区媒体的一个主持人来积极的让他们来运作。我不知道在香港呢，感觉上他们不是很积极的来分享的话，因此我们就是提出了一些主题，让他们来在这个社区媒体里面来分享。因此呢，我们的做法呢，就是不是随机分配的，有对照组的一个临床试验，但是我们只是做着一般的调查。那我们就是来看看，就是 ROCT 呢，来看看这一个团体呢，他们的结果是不是能够帮助到他们。但是呢，这个部分是比较单纯一点来做，那就是透过有关于这个社区媒体的一个像 Instagram 的平台来做。好，另外一个问题我也想请教这个香港的王医师哈。现在 BC 是在青少年里面就是非常热门和流行的，你觉得你们如何来处理这一些有这个单一模式的使用还有多种？你的意思是说，就是对于传统的香烟跟电子香烟两者之间有什么样的差别，还是你们一起用？就是有些人不但是用这个传统的香烟，又用电子香烟，那这一个族群你怎么样来辅导他们呢？好的，在我的报告里面，整体的这个使用者呢，其实在香港不多，我们只是做了一个很快速的简单的一个调查，大概只有67个来电的这个年轻人说他们是在使用电子香烟。那我们就提供了他们一些辅导，那特别还有透过一些他们的激励的一些辅导，或者是一些同侪的辅导等等。但是我觉得这部分并没有让他们是误导，不要误导以为电子香烟是无害的，因为他们有些人觉得这个电子香烟就是很时尚而且无害，那这个都是错误的观念。那我们也告诉他们这里面还有很多的有毒的害的物质在里面。另外在香港我们发现，就是说这个部分呢，就是这个在帮助他们的这个戒烟的方式不太很成功，因此我们要就是要增加尼古丁的使用量。那另外再是我们再看他们的一些使用高剂量的这些他们的这个是老烟枪的话，他们成戒烟的比例比较低，因为他们呢就是在他们戒了电子香烟之后，反而就是抽这个传统烟的比例又更高了，几率又更高了。
Miss， 我们还继续的来调查，希望呢在不短的不久的未来，我们有足够的简体啊、有样品速度来做一个、研究调查发表论文。谢谢。好的，我不知道这样有没有回答到你的问题。好的，谢谢。有的，有的。好的，谢谢。那我们还有一个问题是来自我们的参与会人员，那这个是叶副院长哈，那这个部分他想要特别请教的是，也是香港的王医师，他的问题说，你可不可以多谈一谈有关于所谓的同宅辅导的这个部分的对经验？好的，谢谢你提的问题。我们因为我们认为，就是年轻的青少年呢，他们就很排斥去听那个大人的一个教训，特别在香港，他们都不喜欢这个教条式的这个训话，他们比较喜欢同宅之间，那个我们就要培训这些青少年，我们就是在对这些他们的同年龄的这些辅导者要提供一些正确的一个辅导。通常我们每一年呢，就是有培训不同的学生来做培训，来督导他们，而且让他们证明是说他们在辅导的技巧是可以胜任这些工作。因此，我们还有一些研究的助理，或者是说我们有资深的研究护理师来督导他们，看看他们是不是有提供正确的讯息。结果我们发现呢，这个部分是蛮成功的，而且呢是非常符合成本效应，因为有很多的这一些在同时可以提供很多的这个同宅的辅导者，但是我们的这个缺陷就是你要真正的要密集的去监督他们的所进行是不是都很顺畅，都很正确的方向。那我们也希望现在也要这个参与这个所谓的同宅辅导的顾问，不只是提供辅导的服务，而且帮助我们来设计一些他们的宣导的文宣单张手册等等啊，还有一些服务的内容。因此我们也会请他这些他们的同宅来帮助我们来扩展他们的角色。那这个当然是这是未来有待继续努力的地方，让他们在青少年帮助青少年。好，我觉得真正的重点就是说，你这些同宅的这个辅导者，他们的性别还有年纪，有没有哪一种性别是比较好？没有哎，没有哎。那事实上呢，就是很多的是这些同宅都是大学生，那我们还没有开放给这些是一般的高中哈。我们希望这着重于这大学的学生，不只是在医学院或护理学院，有一些学生呢是来自所谓商学院啊，或者是学金融的。那他们有时候也很好奇，他们看看是如他们自己到底能不能帮助这些青少年的这个吸烟者，也许你们也可以去尝试一下。好，同一个问题，我也想要请教我们泰国的讲员啊，吉塔纳教授哈，你们在泰国也有类似的经验，有关于同宅的这个辅导员，对不对？没错，没错。我们就是我刚刚听到了台湾跟香港的经验呢，我也有注意到，我觉得泰国的这些国家的戒烟专线呢，这我们的热线的方式是不一样的。那我们的方式呢，主要是由族群，就是人口的这个，我们就是只提供这个电话的咨询，我们没有面对面的这个辅导。那在泰国，我们的量测方式呢，就是提供辅导，而没有任何的药物的一个的介入，或者是也没有提供 NRT 也都没有。那这个是在我们泰国的一个国家戒烟热线的专案的计划，我们有分工合作的计划。而戒烟的这个诊所呢，或者在医院里面呢，都是由医师来主导的，或者是由药师来主导。这个部分呢，我们是也有用药物的这个介入治疗。那么我们在泰国的还有这个是有提供这个谘商辅导，我们有强调这个整合式的方式来协助。我们是透过有关于转诊的一个系统来合作，我们来帮助这些抽烟的青少年呢，来取得更多的一些协助哈，和协助方式。那有一些我们的这些所谓客户哈，那他们就是没办法真正戒烟，结果我们发现呢，他们就是其实他们很需要这个药物的这个治疗，因此我们希望把他们就转介给医院。那这个也是我们目前的这个方式。在我们泰国呢，我们
主要是以一个所谓的一个族群的一个角度来做，而不是个别的角度。我们希望你能够万展呢，来降低他们就是抽烟的这个几率，透过我们的一个人脉来联合。好的 ，Susan， 你们在瑞士，你们的经验可不可以分享一下呀？Yes, in Switzerland. 好的，在瑞士呢，我们觉得是大同小异，跟泰国好像很类似哈。那我们有这个戒烟热线是给全民的哈。那他们打电话进来的时候，我们这个有一个网络的平台，也有可以提供服务。这个就是帮年轻人哈，主要是帮助年轻人。但是这个打电话进来的人呢？这个是在瑞士，我们觉得是有一个很重要的文化，就是瑞士我们这个国家呢，哈，就有很多的很多的事情呢，就是会发生。我们有不同的人呢，就是有每一个人各种各样千奇百怪的这个个案都有哈。那因此，这个是我们就是只能用一般性的方式来面对我们这样子瑞士特有的一个文化。但是呢，我们当然跟其他的这个单位的合作很重要，我们的戒烟热线呢，还有跟其他的卫生医疗单位的服务啊，还有跟医院的合作啊，那还有对于戒烟热线里面呢，还有跟其他的学术界的合作啊等等呢，还有一些医疗保健单位来，我们彼此来提供一些相关的资讯，提供给透过我们的戒烟热线提供给这些抽烟的人呢。那因此然后让他们知道是说抽烟跟健康的这个之间的影响呢，当然我们也透过行动电话或手机来联络。那这个部分呢，我们到最后才会举行面对面的一个辅导。那因此这也是我们的一个方法，就是一个群体的方式，比较少一对一哈。那另外我的一个问题请教是，事实上针对于年轻人呢，他们都非常的很聪明啊，就是用这些智慧手机还有社区媒体，他们都很会用啊。对，那我想要请教我们讲员们哈，就是说我们如何来利用这些智慧手机或者现在新的电子装置啊，就有时候就是变成一个好像电动玩具呢，电动游戏来鼓励青少年或者帮助青少年呢来戒烟或者是避免戒烟。你们有没有用这些智慧的装置或智慧的一个例如手游啊或者社区媒体啊来帮助这些青少年？好的，Kevin， 王医师也许请你先发言好了。事实上我们在香港有的。那我们透过社区媒体呢来进行有关于评估以及帮助卫教给这些青少年哈。那还有就是在这社区媒体里面做一些有聊天室，我们有建立一些社群的聊天室，有一些年轻人呢他不想直接来跟你公开的来谈，也许这个部分呢就是可以就是咱们自己可以在聊天室里找到他们有需要的一些资源，而且呢可以及时的连接在到他们的同侪的这个支持者。那我觉得这个部分我不知道你们别的国家怎么，在香港呢我们这些年轻人蛮习惯使用这一些科技的这个电子产品，而不是喜欢面对面。好的，锦汤纳教授，泰国呢事实上我也很想给你们分享我们在这个点的经验哈。我们都知道在青少年呢比较喜欢用这个用很多的这个行动手机或智慧手机，因此我们开发了很多的行动手机的应用软体，给专门给青少年用的，让他们能够跟我们的辅导能够来透过手机软体来沟通。那后来我们就是停掉了，因为我们这个部分呢好像这个青少年的欢迎度接受度不多，因为他们好像就是在喜欢自己之间沟通，而不是跟我们的大人的辅导来联系，因此我们设计的那个行动手机的这个应用软体就不成功。我们最近的有一个介绍对于美国的这个卫生部的部长的，那这个部分他就不建议是说用这个手机的应用软体，因为在我们的泰国的状况是这样子，我们是以族群的，而不是在没有做这整个面对面的或者是同宅的一个辅导，所以我们主要都是用行动手术，我们都行动的一个
软体的，我们就用 LINE LINE 的这个社群媒体，这个在泰国是蛮流行的一个软体呢。那但是这个部分呢，这个也有它的局限，因为这些年轻人呢，他们在 LINE 上面跟我们的这个最后会跟我们的辅导在沟通的时候呢，他们反而可以取得这些正确的资讯哈。那这个部分呢，也就是还有跟辅导员的一个沟通。那我当然也认同这个瑞士的苏珊所谈的文化，一个国家的文化很重要。如果你是就是已经是被人家标记说你是尼古丁已经有成瘾的话，那你知道尼古丁就是对于我们身体是有害的。那你如果已经尼古丁成瘾的话，你要靠药物治疗。那但是在泰国这个药物呢并不是免费的哦，因此他们还要到医院去，然后请医生来开处方签才能够取得药物，因为这个是我们一起跟医院也就是泰国人能够取得最好的一个戒烟的服务啊。那这也是我们在泰国的状况，然后这个也就是我们在社群媒体的状况。我们也体认到年轻人他们真的是很比较受到这个的吸引哦。他们怎么说呢？他们不想要把自己显露在别人面前，除了自己的同侪之间呢，所以跟辅导员之间的搭配就是的合作，我觉得还是一个挑战。我们是很难去触及到这个族群，那我们持续努力中。谢谢。那 Susan 可否分享一下？是的，谢谢。在现在 telephone call apps 就是有电话啦，还有 APP 等等的。那我们在我们的大会里面呢，Dr. Valentina Bianchi 她来自瑞士，那她有一个很棒的计划是支持年轻人。高执行长，您是否介意我分享一下这个 Dr. Valentina？ 他是戒烟的专家，他也是瑞士网络的这个董事之一。也许他也可以分享一下他的经验。I think this is interest for you. 我觉得这个您会感兴趣。是 Dr. Valentina， 请说。是，大家好，谢谢大家让我有机会来分享。从五年前开始，我就开始一项计划案。最年轻的这个就是11岁到17岁的这个年龄群，我们进行预防的工作，针对不同的面向，包括了吸烟啊，这个吸毒啦，还有酗酒等。那这个很有意思，因为我们首先聚焦在吸烟上面。这个计划从11岁到17岁呢是有不同的计划，因为它有量身定做，就是针对年龄还有其他的特质来做这个来做调整。我们从最年轻的开始要给比较少的资讯，但是呢他们年纪越大呢给的资讯越多。那就是每年呢都逐步的提供越来越多的资讯，那等于是复习一下过去知道的呀。我们过去一年把重点放在尼古丁上瘾上面，不只是这个烟上瘾哦，因为有很多新的这个消费或者使用尼古丁的方式，而在瑞士还有欧洲哦。那我们面临这一些这个吸烟呢，或者是这些水烟吧遇到很多挑战。那这样子的这个使用方式对我们来说很有挑战，因为你很难去
让这些说服这些青少年，而且呢，这个尼古丁这个替代治疗呢，对于18岁以下是还不能够是法定使用的。所以我们这个计划呢，最重要的一点就是知识的传递，因为我们认为知识就是最好的防治方式。Exposed to fake information. 另外呢，也大家这些年轻人也面临社群媒体上很多的假消息，那特别是来自这香烟公司哦，所以我们就让他们还有他们的家长呢，还有学校，是强制说这些青少年呢必须要学习这些知识，包括了尼古丁对于身体还有心理的影响，其中包括一些轻类型的这个的烟草，然后还有吸烟变成习惯之后呢，会对健康有什么样的危害？那 vaping 呢，就是这个水烟那方面的这个问题哦。然后这个烟草公司呢，怎么样去利用这样子新的这个方式哦？那当年轻人知道自己已经成为香烟公司这个行销的这个受害者了，有这些新的这个口味啦、香气啦，都这种电子烟的这种行销后，其实是利用他们。然后他们一旦知道自己被厉害、被利用了呢，他们就的反应就说：“我不希望被就是假消息操控了。”这就是我们推动这个计划的方式。好的，谢谢您的分享。Question from the 我们这边看到来自于与会者的疑问呢，这是来自国建署的提问。刘家秀 ，Dr. 刘，你想要提问？是，谢谢。我是来自烟害管制部门。非常感谢今天很多优秀的讲者跟我们分享您丰富的经验。我想请教 Dr. Gitana 一件事，因为我非常印象深刻哦，您讲到您的办公室安全卫生办公室呢核准的戒烟辅导，然后作为全民健保的一部分，所以表示呢，这个是健保可以支付的。那作为政策研拟者，我想要知道这方面支出是多少呢？是，因为我们是跟国家卫生安全办公室合作，那我们的资金呢就会去分配到不同的服务上。也包括了这个服务以及行政的支出。那在服务的支出方面，可以获得社会福利的资金的补助，但是呢，其实占比并不大。现在这个数字你可能听得很惊讶。每一次辅导呢是50泰铢，不论花了多少时间，一位吸烟者可以享有一年12次的辅导。所以这是我们这方面得到的资金。那除此之外呢，所有的行政人员还有成本是由泰国的这个国家健康推动基金会来共同出资。那刚刚 Dr. Xu 的问到就是双重使用者的提问。在泰国打到专线来的吸烟者越来越多是双重使用者了。我们做了一些简单的研究。那我必须要强调说，我们的重点是放在辅导上面，所以
就是戒烟的方式呢，就是一根都不抽，马上就是完全戒烟，完全戒断，然后就是改变生活方式。所以一旦他们有戒烟的意图，我们就会提供非常密集的这个辅导来改变生活的方式，这是针对所有不同的烟的使用者。只要他们是尼古丁成瘾，那如果他们改变生活方式，然后我们持续的给予支持，那我们发现不论他是吸一种烟或者是两种烟呢，他的戒烟率的其实是一样的，这是我们的观察。谢谢。好的，谢谢邱医师，有没有什么回应呢？麦克风 ，OK， 记得打开麦克风。哦，我完全同意，这样子的说法，因为辅导呢，对于这一类的民众的这样子的效果，那在成人的吸烟者，我会强烈建议使用这个药物的治疗辅助以及辅导。Mostly are adult. So 大部分的这个戒烟者在台湾呢是成人。Smoking. 政府提供的戒烟方案会提供药物的这个戒烟的辅助，而且不用付很多钱。可以获得 PVM 还有这个尼古丁替代的治疗，而成功率大约是三成。如果再加上辅导的这样子的服务的话，那成功率就会提高。而至于年轻人，Pharmacotherapy is inadequate. 就是药物治疗比较不合适。我认为那辅导就会是比较好的一个策略。In our chat box, we 好，我在聊天框里面看到马街的叶医师。You see the question? Yeah, I 是询问邱主任的，是否可以请您回复呢？是。这个叶医师讲到呢，家庭的这个情况可能会对戒烟有负面的影响，我们要怎么做呢？就是叫这个家庭全就是不要戒烟吗？我想呢，大部分的研究显示，很有戒烟意图的吸烟者，他们都知道持续吸烟会带来的后果，那所以我们只需要去提醒这个家庭，就是这叫家人家长呢跟孩子站在同一阵线上，你不需要这么直率的叫他们一直说教，叫他们要吸戒烟，要去同理他们的感觉哦，然后去行塑适合跟他们讨论沟通的环境。我认为呢，这样子这些年轻的吸烟者就会改变态度，所以 try to quit the smoke 也会是愿意试图戒烟。 directly 所以如果是只是直接的叫他们戒烟也许不是最好的方式，应该要改变策略，就是用一个比较讨论沟通的方式，也许转介他们去戒烟热线，如果是适合的话。我看到有人举手了，嘉秀，要记得打开麦克风哦。Right. Thank you, Dr. Gintana. Already 是，谢谢 Gintana 医师。我有个疑问呢。你刚有回答我的问题了，谢谢。
好，还有其他的疑问吗？ So my question. 好，我想要请教一下。今天我们有很多就是国高中的老师加入我们啊，那学校的青少年教育去了解烟的影响也很关键，是否可以请我们的讲者给我们的老师们一些建议要怎么样这个面对这一些年轻这个吸烟者要怎么样去处理这个问题，怎么样鼓励他们戒烟呢？也许我们先从 Susan 开始好了。Thank you. 好的，谢谢。Good school project. 我们有一个很好的学校计划，这个是一个影片访谈。就是跟学生访谈，还有年轻人以及学校。那这里面包括了这个戒烟的辅导员到学校去拍一段影片，然后呢就是跟青少年讨论关于尼古丁成瘾啊，这个影片很短哦，但是呢这是由青少年自己来分享，就是年轻男孩呀、女孩呀，说哦我有抽烟啊，然后之后有一些影片是在学校的上课的时候去看这些男孩女孩的影片，那可以反映出来，就是青少年看到可以投射自身在这些关于吸烟的访谈里面，然后他们也认同说哦我要就是继续维持无烟的生活。那这个是蛮长的一个学校的计划哦，拿来由这个戒烟专家推动，非常的成功。因为呢很有创意，而且是面对面的，那而且我看到我们的一些医护专业人员呢面对一些年轻还有我们的老师们呢面对年轻的吸烟者，就是可以多鼓励一些年轻的同事来去跟这一些青少年的吸烟者对话，因为他们的年龄比较相仿，然后那几个语言也比较相近，所以如果有比较年轻的戒烟专家来去联系这一些年轻吸烟者的话，会比较有效果，就比较不会有说教的感觉，比较是一种同侪对同侪的氛围。这个是我自己的经验。好，谢谢。那泰国的贾康纳还有没有什么呀？好的，有一件事。好的，我想呢，我也在我的这个同影片里面有提过，我们跟学校的老师有合作，而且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方式和策略，来赋权给他们，培力他们，让他们了解到怎么样的来做一个筛检，同时来提供一些建议啊等等，还有怎么样的来转介给辅导，以及转介给附近的戒烟热线的诊所或者转介给辅导员，这个都是我们在努力的。好，一分钟给香港的台湾的邱医师。好的，个人呢，我会建议是说，不要处罚这一些被在校园里面被抓到在抽烟的学生，不要处罚他们，因为我觉得这个部分就不要给他们污名化，不要让他们觉得是很丢脸哈。那就像泰国的 Janetta 有提到，有关于有关于提供一些很好的一些资源，找到这尽量就是跟这些戒烟相关的一些资源是很重要的，而且呢转介他们呢就是有关于先叫让他们降低抽烟的量，这个是很有效的。那同时我们也可以去找附近的一些医院啊找一些医师来协助。那因为我也是一个医生，我个人呢我是这么想，我们一定要去好好的评估一下这些孩子的心理状态，就是特别是这些很多在抽烟的青少年，他们都会受到
很多心理上面的一些伤害哈。那这个也就是其中一点我们也必须要特别关注的地方。好的，我想呢我们时间已经要结束了。那最后呢我想要邀请魏医师，来自国建署的副署长魏喜伦博士，来跟我们做一个节目结束的致辞。好，魏教授，你还在那边吗？好，谢谢。有麦克风。你的麦克风没有打开哦。好的，好的，好的。各位贵宾，各位女士，各位先生，大家午安。经过了这五位演讲的嘉宾精彩的演讲和这个丰富的讨论，本次的会议呢即将要结束了。我们非常高兴，也感恩能够听到专家们的这个实际的经验，那这也是宝贵的经验，能够作为我们未来的一个政策参考。我们也期待进一步的与国际这些讲员在烟害防治上面能够有进一步的相互的合作及联谊。除此之外，我要特别感谢陈院长，张基的陈院长及所率领的团队在筹办这次会议所做的努力。我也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好的，非常感谢魏副署长。最后我就要正式宣告我们今天的会议正式的结束了。当然我们还是要留在这个荧幕上面下，因为我们有一些与会的朋友还要做这个签退才能够有终身教育的这些学分。那现在是5:40在台北时间了。那这个是谢谢大家，我们郑重再见，下一次能够面对面的见面。好的，谢谢大家，再见再见，谢谢卡公瓜，谢谢。